电视台到底有多飞？发射发射，无人机。哇，胳膊全黑。我被秒了。哎呦我去！我他妈被不进了吗？不进了，我加弹。不是，别紧张，这把真要掉电梯的。哦，老大的脚步吗？我哎，真有人。我还有。别走，小心，没人看你后面。不知道掉了没？没听。掉了吗？跑了吧？电梯被开了，老大。真人。他们开电梯了。一个五级弹挂甲140。你这里面这么多包，我去，这怎么舔呢？这是什么情况啊？废了废了，这怎么还这么多包？你不是一颗雷全给他炸了吧？行动。Later。背包背包，我背身上了。喂。我打死了，没事，挺好。嗯。啊？还有又来人了？又来送两个盒子？嗯。真他妈狂啊！真人我可能打不过，人机不分分钟。我操！这里还三个包呢，怎么老大？这怎么？这来人了，门后面。怎么？加一下。就在那门外面，我看在枪口呢。哪去了？嘎了，嘎了吗？关门，继续。嘎了，嘎了。啊，继续，哎、继续。开包啊，开包，继续。哎我操！这子弹都干嘛了？哎，我去救生艇钥匙，哎，这小宝贝儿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真舔不下了，真舔不下了。哇、哎，这还有这么大的包！我操！还能舔呀？你看那个好大的包。鬼呀、啊！哎，开门了。这吗？别舔了，没子弹了，我丢！打掉了，好险！继续。我受不了了吗？进一个门就三个盒子，进一个门就三个盒子。哎，把门关一关。把门关。极度饥饿，我都饿了，兄弟们。我舔包舔饿了，你敢信？哎。你说这个就很神奇啊，这个房间里面，这个房间里面三个，一二，哎呦，这是四个盒子，五个，这个房间三个盒子，这俩队是刷一块了吗？他俩估计在那打架呢，隔着窗户就咵叫了两个字，然后撤了，兄弟们，该撤了，不能看了，快，翻译的装备。